各位同心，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由我们总理府徐歌林徐委员来演讲哈，请用热烈掌声欢迎，谢谢。哎，大家好。这边有一个 term 哈，名词叫资源回收人，知道这个意思的人请举手。不知道哈，有人知道，很好，因为可能上过我的课。待会我再慢慢讲什么叫资源回收人啊。这幅画有谁看过？有谁看过这幅画？没有看过哦。大部分人台湾人都没看过这款东西。艺术的方面，我们的教育是几乎是零，美术课都拿去上数学课哈。这个是高更，有没有人知道谁是高更 ？Gauguin， 有人知道哎？高更的活的时间哦，跟有一个人你们都知道，叫梵谷。梵谷明白不？梵谷嘛唔知啊。梵谷的姐姐，艺术家啦，画家啦，吼，啊，个耳仔挂来个，啊，伊这高更甲梵谷要带到顶，这种一八多少年出世的人吼，两个世纪以前，哦，八几年前的人啦，吼，啊，这人吼，伊是画家，所以他一生吼，你知道画家生活都是起起落落嘛，有些多一卖，啊，都过好日子，啊，多卖卖出去都是真落魄嘛，吼，啊，没有钱。那他有一次赚了大钱了，他就搬去一个所在叫做大溪地。大溪地是在太平洋中的一个小岛啊，这个地方吼、哦，四季拢如春呐、啊，天气都足好诶啊，要食诶物件拢无问题啊。你用欧洲的钱摕去遐用，足好用诶。所以当地他就吃饭睡觉啊，享受人生啊，旁边也有美女服侍哦，啊，等于活得好像在天堂般的日子嘛。啊，大部分台湾人都希望过这种日子嘛，吼，啊，但是吼，有人摇头，你看，好诚实，好了，他算是很快乐了，但是快乐的时候，他居然画这幅画，他画了什么画？这幅画，你安尼看，刚看伊在讲啥？看无啊？但是他的那个这幅画的那个 title 的其也名称哈，大概隐约告诉我他发生什么事哈。Where do we come from? What are we? Where are we going?我们从哪里来？咱对倒下来，咱是啥人？咱对那边往倒下去？哦，时间简直是1897年。啊，即马讲吼，即款问题吼，迄叫做大灾问呢。什么叫大灾问？就是咱人活的到底在干什么？啊，他会问这个很重要的问题哦。但是吼，丁管下节资源回收人不会问这个问题哦。我就慢慢解释什么叫资源回收人哦。他照理说，得活得好像在天堂来的生活 ，enjoy everything， 他应该没有什么需求了。他为什么会问这个问题？人行到迄个咱所谓的咱要追求目标、生活最享受的阶段，居然开始问这问题，所以这搞不好就是终极问题啊！咱即马吼时间无闲都无闲加轻的代志，对不？但是加轻的代志已经唔是问题，迄阵你要想啥物代志？我来讲第一句，咱是啥？咱即马在创啥？那么嗯都要去，我们要往哪里去？这是重点。好，来，尽快坐下。还有人没有来哟、喔？这边还是都到齐了，都到齐了哈。因为我的课哈，一环扣一环，没办法跳的啊。来下一张啊。哦，这是什么？外公哦，人类历史是6万年，6万年以来到最近几百年、几千年，这中间过程人都是以部落的形式存在，部落就 tribal。部落啦，部落就是什么？部落恁知影啥物部落？咱古早就知影部落是啥，就是几个家庭，因为伊的狩猎范围，还是水的资源，吼，还是种作的范围，来结作几个族，对不？啊，每个人就天生有这个范围嘛，啊，八个族八个范围嘛，啊，这款两个族呐碰到一起的话会怎么样？相台相拍嘛，要抢嘛，啊，无就是结作伙嘛，变更加大的族嘛。啊，不就互相抬嘛。过去吼，那开始相抬了，一定怎样？把你抬个干干净净，别把你老。过去部落之间战争，哪会抬都是抬个清气流流，别把你老。你知道为什么吗？为什么？为什么都要那抬？为什么要灭族？为什么？怕他报仇嘛，怕他妈妈带着小孩子逃走，唔知过几年啊，搁等来。我还讲吼，即摆中东战争就跟这个有关。中东以色列人跟阿拉伯人拍去跟哪里？伊迄历史是几千年前，叫一个叫亚伯拉罕、阿伯拉罕的一个人做啥物代志？伊到80岁时阵吼，
无囝，啊，伊个名亚伯兰就是讲多国之父，啊，无就在国家的老爸啦。啊，人甲伊艾萨子一阵打招呼的时候，哎、欸，你叫啥名？我叫亚伯兰，多国之父。啊，恁有几个囝？一个嘛无。啊，人讲笑死人，姐，你那拢无讲多国之父，啊，你这名不就是等于在嘲笑他吗？所以等于甲因某讲。他、啊、老婆就觉得也很不爽，因为他老婆也八十岁啊，月经都无啊，无可能生囝啊。但是迄阵，你老婆就讲：“啊，不然啦，我下女给你啦，查某囡仔给你，啊，你甲伊生一个，拜咱甲领养回来。”结果呢，发生什么事情？这个下女生了孩子以后开始摇摆啊，讲我会生你未生？哦，啊，对那个老本来的老婆是足气啊，就每天都在压力底下，日子难熬啊。搞不好动不了，讲你都要给我赶出去，就逼着亚伯兰把这个夏女跟他生的孩子说，这不是咱道人赶出去，就这样子啊。于是夏甲就跟这个小子啊亚伯兰讲，国不忠啊，温饱都不爱啊，啊就给他一袋水，几个一些饼的给伊赶出去，沙漠来的，你敢赶出去啊？好人一袋水，啊你是要让人活几工啊？很凄惨，对不对？啊，一阵天使知道，讲不要紧，上帝已经知影你的代志，啊拜你的后代会变作大族。都变成现在的中东阿拉伯国世界的人，你看他那时候的顽修有那时候嫁到现在的，后来没有做亚伯兰生一个孩子，那就叫犹太人，犹太人跟阿拉伯人打到今天为止，那就是种族的战争了。这故事老早就写了，连中东的战争是世界导火线，就是这样，世界火药库、啊、我说这下一章后来、哦、发现一件事情，你这样跟人抬了了后，我土地变大都没人去种植，没有人去种，那、啊、怎么办？土地变大了、啊、我很辛苦、啊、所以他就想一个方法，把你比较厚比较巧比较用的都抬掉，把剩老弱妇孺留在那边，留在那边做什么？下一张啊，奴隶就每天吃饭睡觉唱歌跳舞啊，奴隶啊，这款呢本来要去用抬杀光丢弃的又拿回来使用，这很像我们的资源回收，对吧？所以我就给他一个名字叫资源回收人，这个人叫做资源回收人。你可能不知道什么叫资源回收人，那隔壁一个资源回收城很大，你知道香港啊，你不知道香港是资源回收城？为什么是这样？过去有英国统治嘛，因为中国建白把它挂起来，99年租给你嘛，那里面的人没当嘛，英国人来统治，用一个英国的系统，给吃好穿好、啊、很高兴，时间到总督把税抽掉，税再交给英国女王，这就是对资源回收人处理方法，对吧？你是资源回收人嘛？你不要知道他，你就是每天工作、吃饭、睡觉、唱歌、跳完之后，所以中国97之后被修掉，等于做了什么事情？因为江泽民的功，不，刚才江泽民的功，舞照跳，马照跑，这个意思就是你继续胜利的啦。我时间到，我抽水，哎，等来就好啊，跟你无关系。来，尽快坐下。我很容易被打扰，所以我需要很安静的环境上课，不好意思。哎，这个东西可以动吗？啊，香港就是这样的城市，所以因最近有什么占中行动，对吧？为什么？对，我带你来讲个这哈，来，部落战争来对，在征服对方以后的统治手段是什么？宗教、语言、姓氏，不好意思哈，可不可以后面暂停一下？因为我太容易受打扰，所以不要有活动。我上课就是上课啊，今天现在是闭幕式，好吧？可以啊，可以、啊，不要客气，哎、欸，拍照，哎、欸，较早一个族要甲一个族该征服之后做什么事情？做这几件事情，用宗教、语言、姓氏。你已经给我占领了，你凭什么维持你的宗教？你维持宗教拜别的神，你都有问题啊，对吧？你个表示讲我跟你无同款嘛，迟早一天会有谋反之心嘛，同款语言、语言，你不会使阁讲你较早无语啊，你给我。接收了，你给我冲来了，你来讲我的语言，啊，在对我的姓，
所以过去中国的姓氏都不是真正姓的，那是中国那些几个部落抬来抬去，赢的人就把输的人带他的姓，就是这样，他的人就越来越多，结越来越大，那再好，先给你们这个概念，那慢慢再讲。人类自古以来的战争就是生存之战，哦，生存的战争，部落之间就是神子之战。你知道为什么是神子战哦？过去在中东嘛，现在哈，比如说埃及，它尼罗河，哎，心想口蚁、鳄鱼，啊，跟另外一个蛇的部落小秀台，按秀台进行就把他们神抬出来，讲我的心较大，我的心较大，就开始拍，拍到尾赢的人就讲，哈，你的心不算什么。哦，我的口一律来拜问那些，是这样子，叫神子之战，啊，姓氏代表效忠，哦，语言消灭几乎等于灭族，哦，你没记耶，你已经没记你是什么人，你现在是新的族的人，就是这样，哦，那这样，欸，你有没有看过这种超人吗？你看过这种超人，没有看过这种人，他说没有头的超人，我的意思是说，资源回收人可以非常有效率，他可以功能非常强大，像超人一样，但是他没有头。没有头的意思是说他效忠的对象，那最上面没有一个效忠对象，他就是 functionally 非常好的，功能上很强的。所以我现在一个图，您今晚出给你啊，以后民政府的来上课，最后你们要走一条路，就是担任官员啊，你要面对民众，你要短时间给对方分类，包括你现在可以把我给你们的标准套在你四周围来对人，有几款，有头的没头，跟啥，跟动物一样。啊，下面的人是做什么事情？我给讲真简单的，动物就是你饲有饱，伊就欢喜，啊，伊枵的就歹，死鬼要找食，对吧？动物就是这样子嘛。也就是说，它行为的主宰是根据什么？根据它的感官本能，保足生存这几项。所以它在高雄，是吧？高雄遐有少年人提着部署刀坐乌托邦，啊，讲不卡紧，啊，警察甲抓来了，讲，哎，为什么这样做？我唔知，都爽啊，我爽。啊，伊讲有艺术家。他做事情，他是不考虑别人哦，他只根据他本能上的反应哦，他那种残暴的本性，动物的本性造出来，对吧？啊，机关狼哦，他可能是住地堡哦，可能开 Lamborghini 哦，可能有私人飞机哦，可是卖地沟油给人家喝哦，对不对？最近不是有这样一个人嘛，对吧？那就跟动物一样嘛，所以中文有几句都是形容这种人叫做衣冠禽兽，禽兽的精神啊，对吧？就衣冠禽兽啊，就是说他的行为主导原则是根据这种东西，很本能式的东西，哦啊，这个动物的话，只以驯服的程度来划分，还有上中下啊，越下面的话是完全不输改。你看那个团体来的一定有这个人，划不当的人啦，啊，伊都是跟动物一样，但是游走四方，关不来。啊，那高级的，你讲，哎，手右手拿出来，哎，左手摇摇尾巴坐下，对谁管？这种用食物这种东西就可以管这种。他看狗给去管，哦，他总是说以遵守法律规范程度来执行效率划分，狼有上中下。最简单的例子哈，都，就是你我看在大美国哈，美国有分成高级住宅区跟低级住宅区，哦，啊，高低级是按照他的收入水准各方面，我看越高级的那种纽约的那种豪宅哈，你进去他要先审核你的身份，你的年收入多少，你的三代祖先是谁，不要有犯罪记录。哦，啊，林涅伊娜塔上面长春等的学校，哦，啊，都是这样来划分，你才可以进到这个大楼来住哦。而且进来以后规范很多，领导不可以有臭屁，不可以起告，不可以弄那一大堆条例，你要遵守，一没有遵守 out。因为越高级的住宅区都这样，啊，越低级的住宅区，比如说我那阵住在乌兰窟，哇，那个完蛋了，臭屁到处都是，笨手被弹，只要我可以，没有什么不行的，就是今天基本上在鼓吹的嘛，只要我爽，我什么都要做。哎，很自私，每个人管到自己，没有错。这些人，但是还是在遵守法律的里面，他不会违法。但是这种生活的条件就恶劣哦。那中间有中产阶级的生活社区，拢无共款。啊，机关都按照能够遵守法律规范的程度。啊，机关人哈，那我根据这一条思维的方式，越下面越 physical， 就是按照身体的本在做事。然后稍微以后高级一点，就开始有主观意识哦。高级的动物有 subject。比较 subjective， 比较主观，他知道有他自己存在哦，开始有存在感了。越上面的话越 objective， 就是越来越客观，他考虑已经不再是自己了，他会用大团体来考虑，
来运作。这个来人可能是诺贝尔奖得主，可是他还是没有投的人，为什么？他没有效忠的对象。我都在讲，效忠的对象决定他有没有投。所以最上面的人，这个生活水准好坏无关的哦。你可能是我都在讲住豪宅、住地堡的人，但是你要懂不赶快的行为。可是你也可以很穷，但是有投。比如说有些宣教士嘛，从外国跑来台湾乐山疗养院，把泰国的人抹油啊，抹鬼死人，啊，妮娜小朋友都带过来，生活条件很 minimum， 最起码的水准。可是他这样乐此不疲，为什么？因为他的头，上帝叫他来，他就做。他以 fulfill 完整这个头叫他做什么事情为满足，不再是以这些东西为满足，不是以食物为满足。哦，条件不同，所以他行为就不同。那所以这个头也可能是好，也可能是坏。坏的话，比如说 ISS 回教国家，对不对？他可以生活条件超级烂，可是他你话当规定，然后推力细呢？这种就是有头。过去中国也是啊，共产主义也是，党中央宣布什么，下面都执行命令啊。可他生活条件很糟糕啊，他没关系，他这样愿意效忠。啊，你知道吗？就以后你出去外面看到的人就这样子。啊，这些人中间的这种没有头的人，你怎么跟他讨论？讨论他的价值观都是相对性的，越上面的人价值观是绝对的，有绝对的对跟错。啊，中间人的所谓的对错是按照环境改变的。哦，什么对什么错，我不知道。端看当时的环境决定，那就资源回收人。但是你们在座来就是跟原装投的，我们这一群来，我再给你们看下一张。哎，我刚才讲这个比较有趣啊，你们在座年轻人有没有听魔力红的歌 Maroon 5？ 没有啊？有的啊，有人听。好，那我就随便找 Maroon 5的歌词的内容。你有没有听过那个 Nike 的那个叫做 Just Do It？ 有没有？它的 slogan 叫做 Just Do It， 做了再说，对吧？那就跟动物一样嘛，他不管后果，做了再说，他就诉求你的本能嘛，动物的本能。你看 ，Baby, I'm praying for you tonight. Hunt you down, eat you alive, just like animals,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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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ike animals. Maybe you think you can hide, I can smell your scent from miles. 那这歌词内容基本上就是动物嘛，远远闻到你的味道我就追过去嘛，你哪里都逃不了。啊，这段歌的歌词内容居然是我们年轻人在疯狂在。Enthusiasm 很疯狂在追的东西，那你就知道嘛。所以越媒体都在诉求这个东西，那大家就消费，然后就养成这个环境。过来，自然界的部落都是用这样的动物散居啊，给规定规定啊，像个派的领导啊，这个是没有效忠对象，自由回收都很有效率，但是没有效忠对象。啊，过来有效忠啊，拜那边走的家哈。统治的是下面这一群跟这一群的人，社会里面95%都是下面这些人，这可能10%了，没有那么多，这么多这社会就乱了。90%是中产阶级积攒的，他会遵守规则嘛？啊，上面就是以后你们就是统治者，不到1%，不到0.1%，这块人所有绝对标准，有对错，有是非，有效忠对象，还在哈？啊，过去咱因为咱见白。我们都变成资源回收人了，起码把你和咱套包起来哈。你现在知道自己是谁？这帮听了哈，生来为奴隶的人没有过去没有，这是送给他们一首诗哈。没有史观，也不需要传承，因为从奴隶眼中看这一生，实在找不到什么好引以为傲、值得纪念的事。没有计划，也没有未来，奴隶根本不需要计划未来。奴隶的未来是掌握在主人手中，没有主人同意，连头都不敢抬起，奴隶怎么往前看？因为双手捧的那一口饭就是活下去的理由，所以奴隶总告诫他后代说：“想要这边冲下，一旦浩哥熊起在，浩哥的弟弟讲给嘛哈，小心如果他眼前地上那一碗馊饭拿走，换成桌上一盘龙虾、海鲜、开胃菜，加上法国香槟酒，他会拼着老命冲过来咬断你的手。”画地机关的猛侠不是一般人能够承受的，就好像你把珍珠啃到低，低想讲你啃石头，但是珍珠一粒几啊千万。伊唔知影迄价值，伊倒转来甲你加，所以不要把好的东西给猪了，安尼，你知道？所以你甲外面的人分享这个法理的东西，我等下导导讲哈。这个哈不是只有在台湾这种情况哈，美国也是这样子哈，大部分都资源回收人 ，mass public ignored， 哈，就大部分就是忽略什么东西 ，model society population， 来做一个简单的民调哈。自由、幸福、快乐是你一生追求目标，请举手。
我一生就是追求自由、幸福、快乐。不，好好，有几个人好，很好，啊，其他人都不是哈。我给你，我改讲错了，你们弄错了。自由、幸福、快乐是副产品，不应该是你追求目标。我举例来讲，你想徐老师的工资，来，我改讲，你们还没上我的课哈，头一盖上哈，要动动脑。如果有一个医生以赚钱为目的，跟医生，你刚去看我，不敢嘛，对不对？他以赚钱为目的啊。可是如果有医生，他说我要给病人最好的服务，我要提供最好的医疗服务啊，因为这样的理由，所以他来了很多病人，对不对？因为很多病人，所以他赚大钱，这样对不对？对嘛，他的过程对嘛，对不对？他按照合理的方法得到他的钱，如果以赚钱为目标就完全错，对不对？赚钱变成副产品嘛，他不是主要要追求的目标嘛？啊，如果一个女生说，我被 gay 姐郎 ，gay 姐昂啊，他好像可以给我带来自由、幸福、快乐，我就嫁给他。结婚不到几个月，发现他是一个大草包，所以又换人，离婚再换一个，啊，这个也不行，再换一个，啊，那丢不丢？不对嘛，你应该说我爱这个人，我愿意跟他结婚，胼手自足，两个人建立家庭，努力的爸爸做爸爸该做，妈妈做妈妈，啊，生了一个小孩子，小孩子好好念书，晚上回到家里面，爸爸妈妈煮了一顿丰盛的晚餐，然后全家住在一起，一起享用这个晚餐，也同时享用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啊，那丢啊，对不对？因为你的方法用对了之后，他。伴随而来是叫做副产品，不可以当作你的目标。通常哪公自由幸福是他快乐是他追求目标的人，通常都得不到这个东西，因为他永远得不到。什么叫自由？随便我爱开几年，当开几年就可以花多少钱的自由吗？没有这种事啊。幸福是什么？是一种感觉啊，这个不可以当作你追求的目标。你在追求感觉，我来讲嗑药最快，你现在去嗑药，马上就享受到自由、幸福、快乐的感觉，满面挂这几，也不用一生奋斗，对吧？所以你们不能不是追求感觉啊，所以很多人台湾人过去设错目标，所以下面台几种做得出来，只要我能赚到钱，收水额也可以卖，对不对？黑心食品我也可以做，为什么？我不管过程啊，我只管结果啊，我摕到的很多好，对不？那就是过去咱的问题嘛。你设错目标，当你的人生目标的时候就有问题啊。Toystros 这个是比较复杂，我不讲了。所以过去台湾人，你认为我说我生活过就好啊，我住地堡啊，为什么？但是你五十万人去上街抗议，但是不是我说你生活条件虽然很好，可是你永远是奴隶这个阶层，你永远在奴隶这个阶段，所以你五十万人上街抗议没有影响啊。所以秘书长讲以前讲过一句话，他说一粒石头放下做总统买鞋塞，放一颗石头在那边当总统都可以，因为游戏规则不是你制定的，永远是上面那个人定游戏规则给你去 follow， 你也改不了，因为你是奴隶这个阶层。但现在把狗就说，嘿，拜托的，中国这十几人，你是美国，你搞占领，现在透过中国人，支那人搞管，所以把这个划掉，是这个样子。简单的给你们讲，来，这张图有没有看过？看得懂人举手，我就说你是高手了。来，这张画谁看得懂？先不要去读解释，光看图，看不懂嘛，哈。啊，这个呢？这个看得懂，看不懂？看得懂了，哈。看不懂举手，这把图看不懂，眼睛。有没有看不懂的？这幅画看不懂的人请举手。有啊，来，阿内我来问好不好？你看不？我来问，这里面是围飞机大炮，是不是？是不是画飞机大炮？不是，还是围墙、围栏，对吧？啊，你知啊？你看有啊？哈，啊，围查甫啊，围查甫，查甫的，查甫的嘛，伊讲查甫的嘛，他说画女的，因为年龄较大嘛，对吧？我看嘛哈，查甫的哈，啊，围几个人？五个人，他说五个。对啊，正确啊，正确答案啊！啊，你看有啊，你也讲，你看无？我以为看到意思。不，没讲讲到意思，都看有七八度，但是意思那是艺术史学家在做，嘿嘿，无人看有的啦。你还没探讨到那么深的话，没有人看得懂。我说基本上看七八度，怎样是人嘛，查某嘛，五个人，安尼怎样就看得懂了啦，哈。啊，过去为什么你会说你看不懂？因为你以为都是这个啦，这块你都看有啊嘛，你就没有话讲了，对吧？你别讲你看不这样嘛，哈。可是你真的看不懂，我来讲，你不晓得他在干嘛，他是谁啊？为什么坐在那个是什么？我来讲，这是马桶，维纳斯如厕啊。这个这幅画的主题啊，我来讲啊，这幅画是1751年三百年前的图了。你讲你这阵看我，但是这1907年，这是100多年前画，你看不懂嘞？怎么会这样？你阿公阿妈阿祖一种画物件，这些皮卡索画啊，皮卡索画啊。它叫立体画派。我跟你讲，我给一个解码器，你有看我好不好？来，这是
麦克风，是不是？啊，这样是不是？这样也是啊，那你嘛是啊，咁一定爱那个，无好啊，我是谁？我只能这样看吗？但不一定啊，我可以从这个角度看啊，这样看啊，这样看啊，都是我，对不对？所以你的时间固定，观察角度改变的时候，就产生所谓的立体画派。同样一个脸，你从不同角度看，把它放在一起，就变成所谓的机关门件。哎，这后哎，怎样哈？下一个问题，所以它的极端走到极致就变成这样子了。哦，这 block 跟它同一个时间的，好了，这就单点透视啊、哦。你从像照相一样，我这个点观察的事情这样子，从不同的观点的弊端呢，够卡这些观点的弊端呢。这每一个看东西的观点都是一个系统，嗯，一个系统都有一个 consistency 一致性，上面叫 consistency 都是你的。你如果画写实，就好好从头到尾给我画写实，不可以一次一下画写实，给我画立体，再跳回写实，不可以这样子，对不对？你从头到尾要一致，叫 consistency。但我有一个共哦，哎，我再问你一下，这叫算不算抽象画？它是不是抽象画？啊，觉得是抽象画，举手。干嘛这是抽象？抽象 abstract。半抽象、哦、有人举手，我跟你说不是，因为他都在画真实世界。真正的抽象是 have no reference to anything in the real world， 就是他不参与，不 reference 就引到真实世界，这就是真的抽象画。他完全没有在画什么东西、啊、你只能看他的颜色，看他的笔触而已、啊、这叫 Richard Debenhorn。 这样、啊、我跟你说就是 inconsistent， 同样一下就是多点，一下是立体画派，一下是写实，那就回去了，对吧？因为它是不同系统混在一起，我都看在一起。所以下一点我会给你讲一个字，这个字叫做第一个叫法则 Hozoku。 Hozoku 就是放诸宇宙皆准的道理哦，像万有引力啊，只要两个 object 之间就会产生引力，就是只要你活在这个宇宙中，你就受到这宇宙的中的定律在规范你，对吧？那如果在地球上，就一定会有地心引力。所以人为了要管理人，写上法律的时候，你就考虑有地心引力的存在啊。你如果不考虑的话，人，我问你哈，宇宙有宇宙的法则啊，人想要打破这法则，是谁倒霉？当然不会宇宙，是人自己倒霉嘛，对吧？所以人会想办法在他社会里面配合这个大自然的法则。比如说啦，大自然里面有男有女，你先不讲男女，大自然法律中大自然的法则里面有地心引力，所以你的建筑法规里面一定要考虑到地心引力，对吧？你规定这个建筑一定要多重，楼可以盖多高，这就要考虑这个、啊、你不考虑这个建筑都倒去啊，一定出事，有考虑到地震一定会出事，对吧？那同样大自然的法则里面也有男有女，所以你的法律里面就不能不鼓励男女啊，要分别啊，这有不同的性别。大自然里面人类要生团后代，你就要保护家庭制度，所以你的法规里面就要保护有男女有女才可以结婚，不是你要转出来说男人男人你结婚，女生也可以结婚，那就有问题了，那会影响到后代的传递啊。所以你的法规里面要保护家庭制度啊，怎么样要有婚约啊，婚约是要受到 protection 啊，要不然以后人就没后代啊。你不鼓励去生产，不鼓励男女交往，不鼓励 生产，那就没有后代了。所以你的人类要制定的法律是要规范人的行为，这个要考虑一个前提，就是大自然的法则是什么，从古以来到未来，这个有一个 principle 在那边，就是 Hozoku。 任何的法则都有一个概念叫做 consistency， 一致性。比如说啊，今天穿西装打领带，对不对啊？我右脚穿西装穿皮鞋，我左脚如果穿高跟鞋，你觉得怎么样？你打个派给你，这个人有问题，就是 inconsistent， 就不一致，对吧？我开在高速公路上，一下飙200，一下10，一下停在马路中间，这就不 inconsistent， 你的速度上不一致会产生问题，对吧？所以任何法律就要 consistency， 就是在一个刑事系统里面不蕴含矛盾。其实在法庭上面就证明一件事情，法律里面告来告去就告对方，你所陈述的内容跟你的证据不一致啊，对方就死了。在法院里面诉讼就这样，就这么简单啊，就在指出对方逻辑上不一致就好了。所以这就是咱隔壁个狗的原因嘛，因为美国的法律有一致性。我的狗，哎，你是占领，你的美国宪法里面规定旧金条约哈 treaty 是你们
honor 的，它的等位阶等同于宪法。啊，行政官你搞打完仗，你啊，你是主要占领全国，为什么叫我们的人去当兵？你有什么改变我的语言？为什么叫我拿中华民国的流亡政府的证？对不对？所以它 inconsistent。一方面你 honor 这个国际法、战争法，可是你一向相同时你又违反这个法律，所以你在法院给他搞一个输啊。好，在美国这个法院是很公正的嘛，对不对？他用这个来评估这件事情错了改，可是美国又是三权分立，行政、立法、司法，所以司法里面判决的结果，行政单位要配合嘛。啊，那你就要等他怎么配合，所以他帮我们成立台湾民政府嘛，照今天也台湾了。就是因为美国的法律有它的一致性，你才可以告到赢了。如果你在落后国家就没有这个结果了。哦，那再讲一个概念叫 integrity， 就是完整度。哦，integrity 是什么意思？我跟你讲，这个字的相反词是什么？ integrity 的相反词是 dishonest， 就不诚实的意思。integrity 的相反词还有另外一个叫什么？讲的比较难听叫 hypocrite。 hypocrite 就是伪善者，伪善者的嘴说一套做另外一套，就是表里不一致啦，这叫没有 integrity。 在美国是骂人的话，你说对方没有 integrity 就是骂人。我还说越是在上位者，他越需要有这种，有谁的手机在响呢？来把它关掉好吗？啊，有 integrity 就是一致性。一致性就是如果我在村子里面当长老，啊，人叫我去敲代志，我伫这顶人做的标准，甲迄顶伫迄边做的，当然拢共款，啊无我都无公平，我就没有资格当长老，对不对？我若要做长老、做大佬，我一定爱足公正啊，对不对？所以越是老大越要这样。美国你是老大啊，你要当世界老大，你当然要有一套标准，什么标准？国际法、战争法，所以你应该够嘛。美国你本身要做老大，啊，你也想对阮安尼？奥巴马，你上次不是打 IS 回教国家？你给他的理由是什么？违反战争法，对不对？啊，你也打完违反战争法嘞？你在那边出兵打仗，可是，在台湾你这边明着干嘞？你明着让台湾人违反战争法，拿中华民国流行这个流亡政府的护照嘞？这不丢嘞？你在那边做假的民主嘞？这个土地上有两种国籍的人，想要一起投票？你要问他，这 inconsistent 啊？你在玩解，你在生 gay， 你在讲美国，你在讲民主，在讲哪一国民主啊？是不是两个国家的人怎么投票？怎么啊？不，美国你遐搞，你就叫中国人跟苏联人照英美国去投票，决定美国的未来，好不好？这不可以啊！他知道啊，哎，今晚硬要啊，中国人杀出队，在这边就地合法，看也是，流亡政府不可以什么就地合法。我们这一次上初级班两个主要的国际法原则，一个占领不移转主权。不会因为美国跟我们见面这抽的兵美国随在一胜，也不会变中华民国给你减的比例。另外一个流亡政府不可以就地合法，西藏流亡政府在印度德仁善拉不能就地合法，就像这样。来在这边观点改变，看到世界就变了，观点不变旧观点根本看不懂新世界。我过去在一八多少年的时候出国留学，那时候要送到剑潭去接受思想训练，那时候台湾是封闭的，解严之前所有的思想都被封闭了，啊，怕什么？人家留学生一出去就不回来，结果真的一出去都不回来。我虽然受你训练，但我出去看外面世界那么大，我都像拱咖啡都等来，只有那些中国人的后代在这边可以吃香喝辣，他就会回来。哦，就是这样子啊。来，这个概念给你们看，这个简单的图，就把台湾介绍在到底怎么回事，告诉你，四万年前那都来家部落形式。后来建立大渡湾，西班牙哦，那个时间点很重要 ，timeline。再来，西班牙、荷兰、大清帝国殖民地，在15世纪、16世纪的时候，这些我给他一个名字叫做掠夺者。什么叫掠夺者？你知道吗？掠夺者就是男生对女生有性需求，但是不要跟他结婚，不想负责任的，跟你同居了，但是不想跟你签合约，不要结婚的，啊，不爱准就给你甩掉了，你落得什么都没有啊，所有的资源都被人家拿光。人也变老了，就是这样，这就台湾过去啊，这叫掠夺者啊。虽然吞塔，到后来掠夺者之间也有比较凶的，叫大日本帝国把大清帝国打败了。那打败之后，可是日本来这个动作就不是掠夺者，他做什么？他做一连串的那种50年里面建设台湾，最后1945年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颁布实施在台湾，那就是结婚的动作，
叫婚约。从这个时间点开始以后，台湾已经做了一个永久性的系统改变，就是让从此以后你已经天皇会保护你，换取你对他的效忠，产生了婚约的感的那个 connection， 那这不会改变的。啊，有人说不对啊，现在是中华民国流亡政府搞人通敌，现在怎么是这样？你明明是天皇的人啊，说不好意思，因为二次世界大战我们被美国打败，美国人直接就要求，他明明知道你已经结婚，他把你过去跟你同居人又拉回来，再统治你一次，再给你欺负你一次，啊，台湾人不知道。所以我们现在给他控制啊，那个狗啊，就是说这群人都在造啊，是这么简单的概念。可是里面有一群愚虐，我给他一个名字叫愚虐，黑死命，就是还有少年过去给你强暴的那男人，真正自己的老公不爱啊，变成那去啊，观点不愿意改变，就产生所谓的愚虐。他在明朝变清朝，一直有什么反清复明，对吧？啊，变成日本统治反明反日复清，对吧？要还来还去，那就是过去在以前旧的系统得到好处的人，现在不见了。还要继续怀念过去，就是这样。好，我们慢慢讲，不要一次讲太多。流亡中华民国系统企图在不属于他的领土上从事破坏，为了建构对他自己有利的虚构系统。怎么证明？一旦出了台湾，国际组织、国旗、国号都不管用。很简单嘛，你怎么证明一个系统是错的？你不可以在里面看着，你们以前有没有在娃娃车里面带过？用竹子做的娃娃车，那个很老的人才有，现在已经没有在做那种电钩走的那款娃娃车了。啊，以前我们都很希望这个娃娃车可以跑，对不对？你在小孩子那想，所以你娃娃就在里面摇啊摇啊，想讲车会动，没有动力啊。那一定要怎么样？你在里面撒不推嘛，推不动嘛，一定要有弟弟或妹妹在后面撒，你才会走嘛。那叫外力，你要离开本身系统。所以你要证明咱讲这法理对不对？你不可能在这系统说，报纸都不按你讲啊，新闻嘛不是按你写啊，因为你在系统里面没办法证明你自己。你只能脱离、跳脱这个系统，再回过来证明它是非对错，这是很简单的物理观念哦。来，我要跳了，没关系，回去看那台都有。那这个哈，很多年轻人今天搞到攻击顾威哈，因为我在大学教书了哈。他说：“老师，那历史公呀，我那么有什么好重要的？不重要。”我说：“错了，史观非常重要。”来，跟着我一起念这句话：“史观非常重要。”观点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决定命运。再讲一次，史观非常重要，观点影响立场，立场左右选择，选择之后产生行为，行为决定台湾人的命运。哦，外公，你有你的观点，我有我的观点，北美有印第安人的观点，北美也有白人的观点，哦，男生男生跟女生跟谁的观点重要？谁的观点重要？不一定，对不对？他派人观点重要，对不对？北美的印第安如果继续坚持他的观点，他已经消灭掉了，对不对？他给我们消灭了。一个男生一个女生一起结婚，当天晚上就可以吵架了。为什么？那女生去炒菜，那你把菜端上桌，跟老公讲啊，你先吃。啊，那个先生坐在那边说，买了买了，等你煮完菜啊，就觉得一起开动好不好？啊，那女生没了，那男生说。男生就说：“问刀东西啊，那呢贵气东西啊，那大家全部菜摆好了，大家到齐开动。”女生不要做行李，下人行来行家，哦，这样就可以吵架呢，是不是？因为每个人把他从小到大的观点带进你的婚姻里面，啊，这样可以冲突啊，吵架结果是什么？不一定离婚啊，没有那么快。有的人就开始协调嘛，就谁的观点重要，就谁爱谁多，就根据谁的观点，对吧？就跟对方的观点嘛，哦，你用这个回去检视你的关系，哦，然后我讲哪里啊？好了，跟你问的嘛，观点决定立场，啊，不错不错，你们要恢复理性。好，所以观点很重要，嗯，观点决定很多事情，最后会决定了我们的命运哦。你的史观正常，你有。讲到这个，我还可以讲另外一个东西。你婚姻哦，顶多是离婚下场，但是国家跟国家观点不同的话，不是这样子哦，是修台哦，灭亡哦，那个玩更大哦，对不对？你结婚顶多大不了散了，可是国家跟国家观点不同，就是灭亡，你给我们台聊聊。
我举个例子，很简单的例子，中华民国给我们洗脑，用了一套流亡史观给你共享。比如说贵国杰教授喜欢讲一句话，他说啊，几百西十几百人不算什么，有没有一个教授这样讲，可不可恶？对啊，这样对不对？当然不对啊，为什么？你是中国人，我是台湾人，叫用台语问的，不是你的。啊，你凭什么讲这句话？可是哈，那个丽娜受她的教育，所以228给你放假，颠覆你对台湾。哎，这一天是台湾人的受难日呢。我回到家了，我跟丽娜说，明天228，啊，咱老爷出来，对我给你放一些影片，大家一起来啊，笑脸那里周身。啊，我小孩子说，爸，你买 K 笑好不好？明天我跟同学约好卡拉 OK 要去唱歌啊，明天是放假，反正就快乐的日子。丽娜给并在一起，这么糟糕的情况。你看他被颠覆掉了，他已经接受中国人的观点，回过来看那几版。其实你台湾人用台呢，啊，相当一般采取中国观点，所以观点重不重要？当然重要啊。第二，台湾人每一个人秀苗苗，日本时代有做户口，你生谁，谁生你，都有做记录诶。在中国，宁可错杀一万，不要放走一个啊。一将功成万骨枯啊，四万名如草芥啊，睡在一台啊，一狼藉啊。在台湾不是这样啊，对吧？哎，你知道为什么台湾人开始在日本时代给我们关两个礼拜就要放出来，你知道吗？为什么有这种规定？你们不知道吗？你不知道后面的原因，你就不知道为什么会有这种结果。原因是什么？因为你已经变成天皇的臣民啊。至于总督，他顶多是个管家，管家无权对老板的财产做处置，这样就懂了哦。所以他只能关两个礼拜就要放走，因为他不是他的财产，他不能处置到底啊。你知道，所以在日本时代，我们这些人汹汹都到中国来，这里流亡难民，他动不动就杀得我们吓一跳，叫我们吓一跳，吓一跳，怎么会这样的人出来？所以吓傻了。过来 motives since 过去，他透过这种史观的扭曲，让你不感觉他犯了罪。所以我刚才讲就是这个动作。第二个，为了设计未来，他更改的公开罗宣言，不跟你讲旧金山合约。欸，宣言是什么东西啊？宣言，我宣言101是我的宣言，1000次也不会变我的啊。要真的101价值150亿，我花了150给他买下来，产权交换过户，谁是谁的，从谁的手中拿到我手中，这才叫做交易嘛。还有一个 treaty， 只有条约才可以决定一个国土的割让，一般的宣言没有用的。宣言就算你宣言之后，最后还是要回到 treaty 条约里面来做正式的切割，还在吗？哦，所以你更改的被攻击，他就是要窃据台湾的土地嘛，制造很多假的民主现象，用这个来企图跟美国，他主要占领权，要骗他说他要占领这个地方。第三个 ，self interest 为了当下利益，更改来攻哦，台海危机哦，今晚就危险嘛，你要给背武器哦，你们要捐钱出来，我们一起买武器来对抗中国。结果防卫台湾是谁？美国第七舰队，不是中华民国就跟澳兵啊，他没有能力跟中国打的。真的中国不敢打，是因为这是国际战争。你记得以前澎湖，不是中国打金门马祖，他不敢打澎湖呢。你如果是有一个有战略观念的人哦，很简单嘛，你的补给线是澎湖去的嘛，我只要把澎湖占下来，你金门马祖囊中之物干嘛打那么多炮弹呢？是不是？是不是很简单？只要把澎湖拿下来，金门马祖自然是他的啊。啊，把补给线去了，他不敢打，为什么？一打变成打美国，变成国际战争。啊，你这样金门都豁然开朗了，全部都看清楚了哈，这是过去的战争啊。啊，那看无叫用骗你来对啊！哦，来，所以史观非常重不重要？非常重要，观点会影响台湾人的立场，立场左右你最后的选择，要放假还是要纪念？最后选择采取行为，最后会认同哦。啊，最后行为会决定台湾人未来的命运哦。观点，最近几百年的东西，国际共同接受的观点就是按照国际法来解决领土之间的。没有人在这里讲什么自古以来中国仅爱公自古以来，就表示他很落后嘛，他根本还没有进入现代的社会嘛。自古以来拍摄我们观点很多，我觉得自古以来中国是蒙古人的，对吧？也是起人的啊，从来就没有中国的概念，中国是后来被制造出来的概念啊，本来就是不同种族的人在上面统治的。来，今天要讲的课就是帮助台湾人从支那系统走出来，你不要被设定了。我讲个例子哈，来先跳下一个。来，这四张图，透视图的观点哪个最清楚？你知道透视图是什么吗？Perspective is an act or fact of perceiving or
comprehends means of the sense of the mind， 就你怎么看东西有浅近。我来问，认为这个举手，认为这个是举手啊，认为这个是举手，会有人举手我就知道错了，应该是这个。为什么所谓的透视就是靠近你近的要大，靠变比你远的要变小，这样你才看得出来景深嘛。啊，三个都一样大，你看不出来景深的呢，你再看得出来，看不出来啊，你不晓得远近啊。中华民国流亡历史的史观都现在给你扭曲，特定的放大部分的历史，讲到中华民国，讲到台湾的历史，就直接讲明郑时期啦、清朝时期，拢来讲诶，给你过度放大，一大堆资料都在这边，其他四万年前资料都不见了，日本时代统治也不见了，都是安尼。你更改民主来讲，台湾史，就这人号称他要讲台湾史，结果拢在讲明郑史，都在讲支那史观。你看，你是不是被扭曲得很彻底？他就花很多时间跟你讲，哦，郑成功怎么打话，多少人有多少人力，一大堆资料放大。过度的放大你的历史史观，不要被他这样。你在外面找有关于台湾历史一大堆都说这样，就是说中国史观、啊、李登辉讲说台湾史四百年，就是这样说出来，台湾历史怎么四百年，四万年啊，你讲的只有百分之一啊，他就是叫做中国史观、啊、支那史观、啊、真的海西台湾人李登辉这个四百年史之说、啊、就是这样。下一个，虽然今晚我教你们一种科学的方法来，在法院里面来讲，证据很多，要做几个基本的筛选，法官都会做几件事情。第一个，根本不是真的证据，就干脆就刷掉，不用讲。但是在对的证据里面又要分类，分什么 ？A、B、C、D， 怎么分 ？A 级证据来，就是接近客观，越下面未定论的观点，然后偏主观，相对客观，接近客观，科学，比如说逻辑推理，有没有进化论呢？有没有进化论？外公简单的逻辑就说他没有。为什么？所有挖到的化石都是点点点，从来没有连过一条线。你怎么挖恐龙？就这个时代的啊，中间过渡的那个手稍微变长一点的那恐龙怎么没有来？就挖不到啊。所以人就自己给他连连线，就不对嘛。所以很简单就可以推翻这个进化论这个概念嘛，对不对？那后来当然用 DNA 测更准。来，再来物理性质。碳十四半衰期，可是它的对象只有有机物，有含碳的再给测出来碳十四半衰期。我家后院妈挖到一个尸体，我说它是木乃伊四千年的，钦差力公公，碳十四半衰期照一下就知道了，时间很准，没办法你随便讲。我家后院又挖到一个铁块，我干嘛这些以前的人用那些刀啊、菜刀，一准都制铁技术，钦差公公拿去化验实验室化验，氧化程度就知道了，这就物理性质 ，OK。再来生物性质，最近 DNA 研究很开发达，对不对？哎，这小孩子是不是你生的、啊？怎么可以继承我们家财产？那很简单嘛，拿去实验室化验就知道嘛。爸爸头发，小孩子头发，第二天就出来了，骗不了人的哈、哦。DNA， 待会我会根据这个讲更多哈、哦。历史文献叫做 history document 哦，它跟 archive 不一样，我待会慢慢给你看更多。我举例来讲，两个一男一女要结婚签那个合约不容易，对吧？到最后两个人同意，两造双方同意在那个结婚证书上面签字不容易吧？一生厮守，对不对？啊，我跟你讲，一个46个国家签的合约是不是更伟大？你要46个国家都同意一件事情，在那个条约上面盖章签名，这就是旧金山合约啊。旧金山合约就是这么多的方面的国家派代表。坐船一起到同一个地方去签名盖章，难不难啊？真难啊！我跟你讲，所以它相对的，它的可信度远高过你一般的嘛。来，渐渐的哈，难得来训练，我们手机要关机，这是礼貌哈。来 ，archive 就是只收集资料，不做分类。来，这一张图，你有看过吧？可是一定没有跟你解释很清楚，对不对？我问你们几个简单的，你们看过，也有老师跟你们用过，这就是国家地理频道了哈。啊，有他们做一个 project， 它的样本空间是79万，接近80万个样本空间。这个数字有没有讲？有没有讲？没有讲。80万个样本空间抽样是很大的 sampling 哦，它可以推断整个世界那个。你们要做实验就知道。然后这80万的话，因为人在传宗接代的时候会复制染色体。你的染色体在复制过程当中会产生误差，
几代之后会产生误差，所以这个误差就好像一个记号 carry 在所有从你这边生出去的小孩子后代身上都有一样的记号，你透过这样可以找到你的祖先，倒过来追追追，哦，他们就用这个方法把全世界的人类抓出拉出来，谁从哪里来谁从哪里来，就抓到所有人类今天活在地球上的人类都是六万年前出来的，从什么地方，从非洲的这个地方一对男女身上出来的。你不要想那时候有的同学马上举手说老师不是有山顶洞人什么五十万年前，我要说五十万年前 DNA 今天存不存在我们身上已经没有了嘛？已经没有了，他们已经灭种了，真正存在世界上今天的所有人类都是来自一对男女，对不对？人类的进化不会一下这里进化那边进化的，都同一个地方出现的。OK， 六万年前。哎，伟人讲，徐老师，你讲这有干？我搞兴趣是，我从哪里来？好，你从哪里来？对家，非洲走到南也门，哦，南也门走到印度南部，再走到马来半岛，爪哇，然后进到台湾。这时候时间点变四万年。西百尼料过来日本，过来所谓朝鲜半岛北部，再进去所谓的中原地区。那此后这个这块大陆这个土居中原地区有什么人？你看有中亚，有从欧洲来的，有没有？有中亚来的，有蒙古下来的，有印度上来的，有越南这边上来的，所以十几种人聚集在这个地方，三万年前、两万年前，所以谁是杂种？中国人是杂种嘛，对不对？多阿这偷得定完是杂种，我没有，这不是羞辱的名词哦，这是陈述事实嘛，对不对？十几种人住在这边几万年不会变杂种才怪。对不对？一定是杂种嘛。更何况哈、哦，我来讲，没有中国人这块门槛了。有的话，你把 DNA 定义出来嘛，说这个是要做中国人 DNA， 那、啊、你就跟他 match。如果有的话，你就是中国人。中国人是一种政治名词，说的那个时代要把圈一搭，他要增加，他连讲中国的后面都要附带的汉满蒙为藏苗瑶，对吧？都已经这么多族了，那还是什么中国人？所以这是政治定义嘛。他定义的越大，现在就讲华人，那就更大了，对不对？华人那么大，这世界上多少人？只要沾到你一点边，都叫华人呢。公立语言必华人、啊、所以不是这样子嘛。所以咱台湾人来去拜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都不会做啊。哦，你清明节如果去拜那个祖先，哎，明明不是你的祖先嘛，那你祖先在这土地生长四百年，无甲华靠烂。那是最近几百年，在中国人支那人在造来台湾的。你哪去拜？我再讲一次哦，你们应该有震撼的感觉哦。你如果清明节去拜中国人做你的祖先，你已经拜做啊，拜你四百年以来的祖先，去拜再去拜那两百年，照你讲，伊甲咱拜呢，慎终追远，中国人要追到台湾呢。迄阵韩国人讲我伊是中国人祖先，中国人气到要死，免气啊，是科学证据啊。可是韩国人哪里来的？日本去的 啊日本哪里来的？台湾企业啊，这个还不够清楚吗？这就是科学证据，我讲的就是一级 A 级的证据。这个不是过去人家为了统治你编造一个谎言，被给你套在你身上，这是科学的禁锢嘞。你的姓嘛，你即阵讲的台湾话嘛，不是咱台湾人的语言嘞，那是去中国遐来的。我刚才讲过嘛，你的种族战争之后，你的语言、姓氏、宗教都被人家改了嘛。那两百几年大清帝国统治台湾的结果都是安尼啊。但是国家近几年、几万年、四万年，拢是多啊，这土地无甲人染过呢。这样看清楚。所以 Dr. Spencer 讲了一句话很有意思哦。The greatest history book ever written is the one hidden in our DNA. 最伟大的历史部故事书啦、啊，是写在咱的血液来的。没办法，你随便乱讲的。科学证据啊，一血一抽出来你就知道了，骗谁？骗不了人嘛，对吧？还怎样哈？时间点，你看六万年前对家出来 ，OK， 再来五万年，你看那个颜色，四万年的颜色，哦，已经到家呢，去到台湾了呢。三万、两万、两万，你看一万，这是在这边发展所有的文明才一万年呢，一两万年而已。但是细板你没有在开玩笑哈、哦，哎，这就是科学证据嘛，这也不是我做的图，我不要搞了。你几嘴？你叫什么名啊？我得拜过拄到你，你就叫拜过好了。这什么意思？你有没有看过这部小说？叫做《鲁滨孙漂流记》，有没有听过？有 啊没有听过举手，我就讲一次。我听过这故事的，你们也要举手，我才好讲嘛。啊，听到没有？我也没有时间跟你讲很完整啊，我只能大概点到，就是在
1719年有一个小说，讲一个白人坐船到一个不知道什么地方，遇到风浪，啊，把他船打翻，他就唯一生存就在一个岛顶馆，啊，船内底物件搁捡捡，搁伫遐起一个树屋，住差不多一两个月以后，当地的土著来找伊，啊，对着迄人伊就讲一句话，啊，你是啥人？你叫啥名？拜个对着叫拜个。你们觉得好笑的原因在哪里？告诉我。不合什么逻辑？照理说应该是黑人给他取名字，不是白人替他取嘛，对不对？因为黑人在那边住很久啊，啊，怎么变？这叫白人观点。所以哥伦布发现新大陆吗？不是嘛，那个上面老早就住人啊，对不对？所以这叫白人观点嘛。印第安人叫印第安人吗？不是啊，是白人改后叫印第安人。一个土地里面自给自足，什么时候需要替自己取名字？没有嘛。只有当你跟人家互动的时候，所以台湾母亲的名叫啥？咱母亲的名叫啥？敢叫台湾？不是呢。有人讲佛摩萨，嘛不是佛摩萨呢。母亲的名叫啥？无啦，无名啦。什么妈妈？无名啦。这个土地，你从来没有离开这个地方，你怎么会知道这个地方叫什么名字？你要讲，你要讲支那人的语言呢、啊？你是希腊雅语的后代，爱讲的嘿。那是你讲的，你的记忆里面，我跟今晚我已经把你的时间点拉个40000年了呢。你现在从现在你的观点要改变了，这个土地啊，星期五，你们今天礼拜几听到这个故事？星期天，大家都星期天啊，天天星期天。好了，没有时间开玩笑，我讲正经的。所以这块土地本地无名，什么时候需要名字？当你跟外界互动才需要名字。这个土地上有很多部落，部落之间有名字，为什么？为了跟跟你修帕，跟你签订合约，说要取给你取名字嘛。名字的产生是为 identify you， 把你认出来，给你给一个名字。所以米亚西水在然后啊，啊，我觉得佛摩萨不错啊。你叫什么台湾的就判定啊，因为后面给 is 台湾 is Vietnamese Chinese， 完了我爱后面的跟着尾音啊，你看 French 叫 French， German American， 哦，不然那带尾音都就好听。袂讲什么意思，对吧？啊，阿伯就叫佛摩山，蛮好听啊。哦，水灾然后啦，因为我们开始要跟外界接触了嘛，对不对？那为什么以前在底下神团戏班里没办法接触？以前没有那个造船技术嘛，是直到欧洲那个跨半个地球跑来亚洲掠夺物资的时候，我们才开始跟外界互通的嘛。所以我们的血很纯诶、欸，那来电脑高刷抓高沙族的后代，你要很骄傲自己的血，就纯诶哦。不要自卑，自卑是中国人自那的人被给他压低的。那都很自豪自己的血统，比跟顺应是杂种啊。我讲给你们，就自那人是杂种嘛。伊都过去用姓氏，你的语言给你骗嘛。你即马讲伊的语言，对伊的祖先拜伊的祖先嘛。咱白做啊，咱拢家己拢唔知呢，却故意来弄安尼呢。来，毛利人来台东寻根，发现传家宝。毛利人有一届吼，再来台湾，他们玉器跟卑南遗址出土的玉器相同。女学生都佩戴这种玉器，所以他们吓了一跳。跟哪样呢？啊，他是纽西兰的原住民啊、哦，所以呢，那考古学家跟历史学家认为他们是从库克群岛、波西尼亚地区的来源，甚至科学家发现毛利人跟台湾的 DNA、原住民 DNA 很接近的，不用很接近的，我已经大架构已经画给你，他们的就是对咱家起，很清楚啊。所以所有的考古学家、历史学家基本上都可以丢到一半的资料了。为什么？他们都在建构 hypothesis 假说。然后找证据去支持他的论点，如果支持不了，他就毁掉这个假说，重新再建构一个，这是科学做科学的方法 ，OK。但是我已经第一节证据已经拿出来，那个更大的 structure 已经套上来了，所以以后你所以找到资料都是 fit into 这个大的 picture， 这样知道了吗？哦，好辛苦，来，佛摩萨，看这叫什么？1920年的国家地理杂志封面上面讲 Formosa 的 beautiful， 看这纽约。秘密告轰炸台湾的时候，刚好讲台湾不 ？Tons of explosive for Formosa， 福尔摩沙。旧金山合约定管现场 ，Japan renounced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the Pescadores。哎，在合约上面未使凊彩写，讲这是阿草的厝，干未使你写？阿草是人，一百个阿草啊，一百个人的厝，不可能嘛，对吧？所以一定会把你的正式的名字写出来。所以在条约里面写，一定写你正确的名字嘛。所以台湾正确的名字叫什么？在法律上？叫佛摩萨嘛，啊对啊，就是叫佛摩萨。我干嘛佛摩萨就好听啊？拜兰都叫佛摩萨的好啊，因为条约已经是安尼啊。嗯，赞。我们本来叫佛摩萨。好了，今麦来讲解短短的故事。
哎，你们刚出生的时候，什么知道自己存在？当时怎样你自己这个人存在？外公，第一个，你接触妈妈的母奶的时候，你那咋出息？把都腰号啊，妈妈就喂你奶，你马上就知道有另外一个存在，跟人家互动，可能看眼睛还没打开，但是已经闻到味道，触觉已经到了，所以你就开始建构自己的存在感。哎，过来弟弟妹妹跟你玩，爸爸跟你玩，你就慢慢更多的 reference 参考点，更加强你的存在感。再来亲戚朋友，慢慢长大跟外界接触，你的存在感越来越强，对吧？所以从小被呵护长大的小孩子怎么样？就有自信心，对不对？有存在感强，就自信心强，自信心强，学习力就强，对不对？学习力强的人就很有竞争力，对不对？他就可以帮助很其他的人。但是呢，如果这个过程出了问题，比如说 baby 刚出生的时候，把头腰号，给用掉嘴背，叠号啪给用伸嘴背，怎么办？小孩子会拱起呢，这是什么状况啊？我刚出生来到世界上，怎么碰到这种事情？我看我可以哈，叠那个育幼院来来耍，耍那个小孩子做游戏，为什么？我带礼物、带饼干、带糖果去育幼院里面，啊，结果更盖哈。办游戏的时候，98%的人就是一两个小孩子唱的都要卡不爱吹，奥特国节啊，哎小朋友出来，哎不爱，嘴巴继续吃哦，不爱不爱吹。后来我老师才跟我讲说，他们就是受虐儿，就是刚打出时阵给我零底个大汉呢，从小被受虐长大，他就不希望人家知道他存在，很低的存在感，你就当作我不存在好了。那种受虐儿，台湾人过去就是安尼。我是台湾人哦，霸落去。我台湾人哦，发钱发钱，你讲台湾话发钱。所以咱即马台湾人都受虐儿的面丘嘞，因为我们在建构我们的存在感的那个当下被虐待嘞。哎，你们新的一代年轻人可能不知道，我们较早连讲台湾这两字都袂使讲嘞。你讲到台湾，台湾啊，你有台独，你用挂牌啊。对啊，啊，但是我即马就要讲的是讲，你在建构这个存在感的时候，台湾人去有虐待。以至于家己的名都讲不出来，还去讲中国的名，讲我是中华民国人，笑死人！还摕这旗要入殓，你看凄惨没？这好像什么？你知道？被鬼附身了。那为什么有台湾？啊，是为什么有鬼？你听我讲啊，为什么有鬼界？中华民国一定四级的尽管来到台湾，那不是鬼尽管啥？就是鬼嘛，鬼尽管离开他本来的身体到另外地方。我讲一个故事好了。他在有一个所在哈，圣经上有讲一个所在叫做格拉森这个所在，一些天然的石灰岩洞，一窟一窟的，啊，就这坑料就好用来种啥，用人死的宝宝蛋来的当做棺材了，所以久而久之这个地方哈就变成一个大坟场，哦，坟场你知道坟场多就是死人多嘛哈，坟场大死人多啊，死人多就上面我们讲这魔神啊这，魔神啊这都会发生什么事？鬼附身，对吧？啊，这个村子里面有一个人被鬼附身，啊，每天在那无穿衫嘞，垃圾一个头髪长长啊，四过乌白种。啊，村子里面讲啊，这个人在村里面安尼真麻烦嘞，啊，用规矩用铁链来绑起来，用铁链把它绑起来。结果伊个孔武有力哦，穿个登去，佮走登去坟场开始叫。啊，耶稣来了，耶稣代表真理，耶稣一来，这个鬼附身的穷的也头前讲。哇！永生上帝儿子，我时间在那边搞，你今麦都来是什么意思？叫我今麦都下地狱哦！耶稣无介给讲话，甲问一句话：你叫什么名字？啊，迄个人讲袂出来，结果讲啥呢？我叫群，滚的滚呢？为什么？因为附在他身上的鬼很多，啊，鬼就求耶稣，耶稣一定要有2000头猪，而且耶稣叫去顶鬼，有几个人辛苦造出来。啊，这鬼就造出来，穷的猪来的，把猪附身，啊，猪都穷的害来的东西了了，啊，这人恢复理性，衣服又穿回来，他就知道他自己是谁。过去台湾人就是这样吗？问你叫什么名啊？我中国人，就是这样子嘛。鬼替你回答嘛，你没有能力掌控自己的身体跟自己的意识，由鬼来替你回答你的名字嘛。咱就是这样啊，啊，现在法力出来，他就要鬼赶走啊。法律就是法理啊，法理就是真理嘛，真理出来你这鬼就要走，你过去把我们台湾人骗，现在没在再骗了，但是黑市面还有一群台湾人要去支持这鬼呢，什么人？当机嘛，当机支持鬼，为什么当机？因为当机以前是靠鬼附身赚钱的嘛，你没有鬼附身你怎么赚钱？照法就给人骗嘛，
所以国民党内底本土派、民进党、亲民党内底台湾人，拢是安怎党基嘛？即马鬼要走啊！咱发力出来啊，讲台湾人是大日本帝国的人啊，咱 M17 是后代啊，清清楚楚啊。啊，个核心也要给台湾人骗到这阵人啊，党基嘛，安怎样嘛？咱切记嘛，啊，好嘞，真好，这个规矩在读嘛，啊。被抓到贼窝的王子，在发现自己真正的身世以后怎么办？所以你现在知道我们是什么人吗？知道了没有？是什么人？我们是什么人？大日本帝国台湾。有人说台湾人，台湾人没证明的，不用证明。但是你敢来说你台湾人，你得不到好处哦。我来说，你继续被人家领地。今天为什么你会受到保护？是因为你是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哦，你才接受所谓的战争法保护哦。你如果不是日本人，你不会接受保护哦。过去咱北部阿公阿嬷那代就是错过这个点哦。中国人给你占领了，给你骗，骗啥？啊，你即马战败者就凄惨的，你来做阮中国人无代志，继续带落去我去做中国人。啊，美国讲准拄好，你做中国人去，啊，你就叫人领地啊，准拄好，你刚刚好啊，你是中国人嘛，啊，中国人管你嘛。但是如果那时候我们坚持我们日本人的时候，你要按照战争法来对待我，你不可以叫我去当兵哦，你不可以叫我去买武器哦，不可以改变我的语言哦，啊，你就受到保护了。所以你现在拿到我们那个身份证，证明一件事情，过去你都没有证明你是下人嘛，因为你拿是中华民国身份证，拿中华民国护照嘛，你只能证明你是中国人，但是你没办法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但是你现在有这身份证，证明你是本土台湾人，你的身份 identification 出来了，你才会受到战争法保护。以前战争法保护不到你啊，因为你说你是中国人 啊，中国人这里面都没有被占领者啊，都中国人啊，那就是因为你日本人身份造出来了，你才有受到保护。国民党怎么敢对你安怎？我们在这边大大啦，你看这寡在青河山，我们几千人在那边上课嘞，越讲越激烈嘞。这个不是普通的东西，分明就是跟中华民国的力来造啊！哎，他们敢对我们做什么？他敢去处理民进党，敢去处理其他党派，他们去斗争，就是不敢碰到我们。啊，我们卡白国在路上到处跑，几千块车牌在路上，他不敢碰啊。我们的网络是每个礼拜在那边定时播放的，跟台湾人给救给，我们是合法的，而且台湾民进党不跟你诉求情感，不是画一个大饼叫你去追求，我们在讲的就是历史上的文件、历史上的事实跟逻辑推理而已啊。再出去几行啊，还有什么？没有什么啊，台湾人都在撑起来，只是讲这个东西就够了。外公，真理才能让台湾人得到自由了。掌握知识的人，你都别去用欺负啊！过去台湾人唔知道战争法，你讲欺负个添添添，对不对 ？Knowledge 给你 power， 你如果不懂事，你都给你欺负，欺负就惨了。你不懂法律，你就被懂法之人欺负嘛，一定是安尼嘛。来，那怎么办？好了，你知道你是王子，怎么办？回到原点，重新出发。回到哪一点？战败那一点，1945年9月2号，战败那点了。我们以后就回到那个时间嘛，所有的财产土地重新分配。你有国民党占领，登一点，你用卡扎利的土地跟蒋巴金那一点，我们在以前在日本时代都有记录，这个土地是谁清清楚楚，无哈达和你青菜讲诶，公立的土地跟蒋，哎，我们来查啊。日本那时候走的时候，日本做事情很仔细的哦，要贵给咱的资料收集在一起。我看我还有多久啊？给你们看很多照片跟影片。来，过来，我跳一下，好。种族灭绝，西班牙国家法院19号根据普宪管辖权原则，对中国前国家主席江泽民、国务院总理李鹏、五名中国前任高官发出逮捕令，理由是这五个人涉嫌对西藏犯下种族灭绝罪行，这将使得江泽民等人若走访国外，可能遭到逮捕。中国官员则强硬回呛，国家受理此事将是自取其辱，有胆就来吧。哎，奇怪哦，西班牙不是大国吧？小国嘛，啊，中国为什么不敢对他怎么样？赶快嚯，好像做拍歹事，今嘛惊人去脏掉，赶快后大来搞你啊！两个原因，第一个，西班牙是欧盟的一份子，啊，你去加西班牙人惹到欧盟，中国不会摘掉了，去加欧盟了，哦，要靠人家的市场嘛，对不对？啊，第二件事情是什么？为什么中国不敢呛下，不敢真的做什么？照理说，你的大国，你应该对西班牙制裁嘛，对不？你搞完你欺负完你中立，我给你制裁，唔干啊！第二个原因是什么？一斤酱无厌。他真的在做种族灭绝的事情，他大量的中国人跑到西藏给你拦嘛，对不对？改变人家宗教，改变人家的语言嘛，海达赖嘛，没办法，只有抓一群西藏人纯种的
穷到去都要印度德兰沙拉，美国给他租了一块土地给他住嘛，就叫流亡政府啊，招下去啊，为了留他的种啊，被老爷禁啊。过去台湾人嘛是安尼嘞，大量中国人来台湾，给你欺负一阵，咱的北部人讲卖给我个中国人，卖给我外星人，卖。他其实是发自内心很本的那个，他可能法理不懂了，但是他知道这顶中国人给你拦掉，你唔知你是啥人啊？你的种族会被灭掉嘞，你唔知呢？我来讲哦，台湾人会当给我美国人呐、啊、欧洲人呐、啊、东南亚人呐、啊、都可以嫁了，非洲人也可以了，偏偏的北菜嫁了中国人，为什么？其他的国家对这块土地没有野心啊，只有中国对这块土地有野心啊。你没给你抬呢，大量的人给你拦就好啊，你都别记你是什么人啊，你人总会不见掉呢。我古代讲你是 ME72 的后代，那今天来读民进府这法律，不是只是要什么好处呢，是你要留你的种呢，你的茎被给我灭掉呢。我来讲，这是犹太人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哈，给我灭掉了，那八百人给我抬，所以他们对这种事情很敏感哦。其中他在 Convention of the Prevention and Punishment of the Crime of the Genocide， 就是针对种族屠杀这件事下了定义，其中里面的第五条，你看 forcibly transfer children of the group to another group， 就是把你的小孩子送给对方的受教育。咱过去二八那一代精英给杀掉，第二代跑去替他当兵，第三代送给他做教育，这就是种族灭绝嘛，不是啊？你的茎被给我灭掉了，台湾人敢知？唔知呢，还阁下死命讲我讲台湾话，笑诶！你的种被灭掉了啦，你还阁去拜中国人做神，拜因的神啊，拜中国人做你的周公啊，你就是被种族灭绝的一群人，搞不清楚状况啊！台湾人唔知呢，起码唯一和台湾人讨伐除了法理，还有就是你对自己的认知呢。你有那个热情，说我要保护我这族的人，没有哇，这些土地已经生态四百年的人，在家被磨去了呢。那唯一就是透过法理来保护我们、啊、唯一就是躲到这个日本这个伞下去保护我们、啊、它是一个国家有主人、啊、你平等当然没跟你出头天有笑死人，你不会宰掉了。第一个我要说台湾人也嫁好心很多、哦、大家几个种族大家融合在一起不好吗？不好，当然不好。你这样种族歧视，我要说我们没有资格种族歧视，我们人最少啦，我们只有被歧视的份，没办法去歧视别人的。你都快被灭掉，你会歧视种族什么？台湾人真的是给搞个五村哦，台湾真的很凄惨呢，自己没有底，还要被捐给人家啊，最后就被灭掉，就是这样的，很惨，很可怜，真的很可怜。所以救台湾，对啊，法律啊，所以大家要把法律搞清楚啊，越多人知道这件事情越好。所以我今天一起上课哈，就是在时间上面拉长你们的史观，麦基尔限制住，不要被他设定议题。我再讲一个设定议题，二次世界大战的时候有一个地方叫什么？叫在柏林、啊、那他设了一个叫做战俘营，战俘营里面关谁、啊、德国战俘营关什么人？不是犹太人，那叫做集中营、啊、战俘营是关战争输掉的 POW、啊、Prison of War、哦啊、所以他里面关的应该是盟军的人、啊、他德国人都被做样板嘛，所以说好，我要遵守日内瓦公约协定，对战俘我都每天吃三餐，晚上还有宵夜。哦、啊、所以很多德国人就进去里面工作，为什么？因为物资充分嘛。啊，那个德国人在外面设了一些卫哨，卫哨不是保护里面的人跑出来，因为跑出来温室，哇靠，我们给他家，所以他宁可在里面乖乖待着，待到战争结束。在这段时间里面，他每天都有三餐，还有个宵夜。啊、德国人进去工作是要讨提门夹菜，我给你倒两家。那卫哨每次就站在旁边说：“哎，袋子打开，打开。哦”啊，下一个袋子打开，康康，呵，下一个。结果呢，这外面的一个卫哨哈，阿盖莱蒂姐的工作人员哦，主持人都说：“他说，哎，我从小就认识你啊，啊，你无所不偷的呢。啊，想到应该我来检查，来袋袋子里面都是空的，必然有诈。”啊！刚才来对那个好朋友就该讲，哎、欸，你唔能跟人讲哦，没啦，我没跟人讲啊。呵，那我告诉你，我偷的就是袋子。哎、欸，袋子不是我们现在想的塑胶袋哦，你不要太轻看这件事情。帆布袋，帆布袋一卡起码卖偌济，一千块、两千块、三千块拢有，对不对？登山帆布袋啊，啊，每天偷一颗，啊，三十天下来可不可以偷？可不可以六七万？
六七万的钱再去买食物不会吗？现在知道吗？他偷的就是袋子啊。你们好像都没有反应过来，他偷的啊，没有到名牌包啦，反正偷的就是袋子啊，钱累积到最后就是一笔大的钱。这个东西给你讲啊，就是那个卫少为什么不知道袋子被偷？因为设定嘛，长官叫他检查袋子里的东西嘛，啊，卫少也没有设进只设出嘛，怕人偷东西嘛，所以当初是空手进来带袋子出去，他不知道嘛，他只知道带出去里面有没有东西嘛，所以他的议题已经被设定了。我现在教你们这个故事，告诉你们什么叫议题被设定。你更改了，叫台湾人去投票嘛。啊，蓝绿抗争啊，报纸一直在吵，到尾啊，整规官台湾人叫媒体啊，唔知啊，你就继续投他的票啊，你就是继续让这个中华民国流亡政权苟延残喘的、啊。你若无台湾人去投票，你国民党一定稳倒的啊，因为没有人支持你这个系统啊，都是台湾人去投票嘛。我对来讲，你的议题被设定嘛，以后你要当官员，你的头脑要清楚哦。哎，你当初来上课有没有叫你们自拍？有没有？没有啊。我跟你讲，上课前自拍跟上课后自拍不一样，那眼神会发亮。你们变聪明了，我真的没骗你。我给你改，我们教你们这些课就是让你们变聪明的。以后你回去看新闻报纸，所有都一目了然哦，看国际现实都一目了然哦。你不知道哈、哦、，OK 哦，你慢慢听，你自己回去照相，把以前的照片对对看就知道了。然后我继续讲，你的议题被设定，以后叫 agenda set up agenda， 议题被设定。算了，不要讲太深，来继续。我看你们把鸡笼挥起啊，我都不爱讲啊。啊，这四万年历史，1624年西班牙、荷兰占领过来，东宁王国、大清帝国、大日本帝国，时间 time sequence。他在支那人跨那里三年一小反，五年大一大反，对吧？来，这拢看起嘛，大清帝国一直右边边不是爷嘛，对吧？啊，这些你可能唔捌看起，有听过郑成功占台湾有没有？啊，结果他势力范围多大，你知道吗？啊，那年啦，邱西良这边占台湾，占台南嘛，台南以外都不是他的势力范围，其他有荷兰人势力范围，西班牙大渡王国。一拿乌吼，我跟你讲，台湾人就要算数，对不对？你告诉我，当年你的国家预算多少？你开挖这些钱，放在不同的地方，你总是要付薪水嘛，薪饷嘛，官要发薪水嘛，对不？没有记录哎，啊，你的钱从哪里来？你的预算从哪里来？谁通过的？谁拨款给你的？都没有这个记录嘛。来，尽快坐下来哈，来，我现在上课到一半。来。我现在补充这段时间，你们当中在座有谁 是念行政管理的哈？透过这个去了解很多事情。上课马上进入状况哈。来，过去几代的总督，明治28年1895年第一代总督华山之际，军政转民政，领台山后租税减免预告地方官制，委任立法制度确定，台湾总督府评议会创始，司法制度确立，地方法院、复审法院、高等法院警察制度、理番制度，医院设置阿片制度，教育制度由变电影视定期航路开始，度量衡改正。财政金融制度税制改制，大阪中立银行进出。我讲一个国家进入一个国家，把它take care了，要做什么代志？你对这看就知道，怎么样管理一个新的 territory？ 怎么样把系统改变？你慢慢研究哈。明治29年1896年，第二代总督桂太郎，台湾总督府临时法院，地方地租规则实施，政治犯临时法院，台湾公益制度开始，国语学校预备。明治29年第三代总督南部西点，第三段警备法，鸦片禁见渐进制度，就是阿片啊，鸦片专卖。教育制度扩充，民事诉讼调停，医院设置台湾伸张条例，第四代总督儿院元太郎，警将来冠旗后藤新平哈，警察司机官养成机关，保甲制度，水利事业，地级调查，大小猪权，基隆高雄竹港工程，全岛铁路计划设置，然后财政独立，明治38年完成了，财政20年计划，银行开始进来，学校准备好了，本医要本医就要医学院，对不对？要医生训练，所以总督府医学校设置，台湾教育准备啊。卫生设备、残烛废纸、糖业，所有东西一起来，户口调查。我讲做任何事情都要预算，所以 大日本帝国里面的预算1亿2000万、哦、那时候军事费用寡这多少，在急的拨款就是可以看出来，这个日本对台湾这个土地有多少用心，开寡这金地这宾馆。他在中国人来的是起城起庙抽水潭屋，起城起庙抽水潭，没有在做建设。我们有的话，待会看照片就知道了。然后你看，农业部设立，李帆事业5年讨伐。外公哦，
昨天坐了一个计程车啊，那司机跟我讲说啊，你嘛台日本人嘛台台湾人呢，我说没有错啊，可是台来做啥？他是要整理这个地方哎，你没给给他统治他，给你一两两年的时间，你可以搬回去中国啊，你没给你做日本人，你卖走啊，你可以离开啊，日本人有强迫你要当日本人啊，但是你一旦日就要接受统治嘛，就是他是合法获得这块土地嘛，他统治你是理所当然的。啊，遇到拦阻的时候就是要，所以内地人农业移民开始，台北市街道下水道哎，哎、欸，中国人跟我们听个什么一个下水道哎，下这就是卫生的基本条件，纵贯线全通哦。你看1906年的时候，纵贯线已经转通哦，铁路已经建好啊，中央研究院设置开始，化学部、卫生学部，你看收山疗养院都有博物馆哦。我来讲，没有人会在殖民地做博物馆的。博物馆是对他自己的土地在做博物馆嘛？帝国学校也企业家都是，他是他的领土的一部分的，不再是殖民地。没有人会在殖民地盖博物馆，你给你那么高级的教育做什么？但你看哈，台湾电力株式会社创立，日月潭什么什么，但我的底看哈。再来，我要讲的可能是这一段，皇太子殿下台湾行，就在这一代，田间之狼。你看，那阵台湾有一些学生在东京念书，后来走上社会主义。他就写信给天皇宫，哦，这就乱卖来。结果总督瞎想，台湾思想恶化，只是因为在东京的学生辈，在台湾没有几个人，但是欧北乱下，特丹是社会主义的，没有到危险的程度，一般人民是极其忠实顺良，敢施一视同仁圣恩，绝无危险之余。哎、欸，奇怪哦，跟中国人通敌台湾人不敢惯呢。台湾中国人眼中台湾人讲，三年一小碗，五年一大碗，对吧？一大乱，对吧？北苏改嘛，男无情无女无义嘛，但是爹。日本人的时候，一般人民极其忠实顺良，那是怎么回事？你会记北部会台东底下讲，日本是来外好，住外好，对不？哎，为什么会这样子？外公，我如果是女生，啊，我老公对我很好，为什么要跟他换？就是你搞到领地，我才会跟你换嘛。啊，你对我好，我就乖乖的嘛，就是那样。你日本人跟人通底下就好啊，你归给台湾人嘞。我为什么另外举出这个？这是1920几年的台湾人。啊，你看里面穿的衣服，我跟你讲，都比你们在座女生穿的还好嘞。这女生穿的是巴黎高级定制服、欸、你看她的项链，她的这个，她的发型，你看男生，这叫杜聪明，台大以前那个杜聪明，你看穿的西装，理的头发，那脸长相，这话请讲了，就给妈说，哥伦比亚大学，我现在讲这个哈、哦，是念西方国家嘞，不是日本留学，到欧美留学，我可以找同学录给你看，来，颜水龙美术，哦，在 Florence， 在意大利佛罗伦斯。化学米国吴锡元对吧，郭麻西 York Columbia University， 他神学，他经济，他政治，他像医学弄无呢，但是我这来这边讲解出卖台湾人的人就是黄朝琴呢，按他出卖一套政治学 York Illinois campaign 过来讲南京政府外交部答案就出来了嘛，对吧，那时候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国人，就是他跟美国人说的，欸、你是日本人，想要去中华民国外交部去做代志，表示他认同，他就是我讲的余孽嘛。伊明明是日本人，但是去投靠中国人嘛。啊，你知影吼？这样会看嘛？啊，这个黄朝琴对啊，你哪样不？我讲吼，日本时代吼，出国留学20万人，日本时代哦，出国留学这个很吓人的数字，是智慧嘞，不是公卫留学嘞。来，慢慢和您看。我看我跳快一点，我今天时间不够，我先给你看。看啥？1889年那阵，日本当来进行占领，10年前，台湾都先咧，中国人来台湾都是起城、起庙、抽水、贪污、起城，一天到晚盖城、盖城。啊，华靠不该建设，就是你要来城来做行李，都要提物件来换，都先咧。啊，这是马偕博士刚来台湾，1885年的时候，皇后旅馆都在家来都要臭虫，暗下没困咧。马偕就是一个加拿大人，在普林斯顿大学受教育，念神学，然后台湾来。对马偕了，马改到大胡子之类，哦，啊那个台湾人搬吹气，哦，迄阵台湾人的寿命是35岁，平均寿命35岁，迄阵做阿公司啊，35岁就对呢。来，我接下去那照片哦，从这几个单位拿到的，所以要先谢谢他们，哦，不是我自己找到。来，贵体你看，1943年全台湾1943哦。一共有小学一共1099所，小学生有93万2525人，台湾人民的义务教育普及率达71%，后来更高，到1940后来越来越高，全世界只低于日本，已达先进国家之列。
哇，台北帝国大学方奠定1928年哦，台北帝国大学日治时期台湾人留学日本相当盛行。1945年统计曾留学过的台湾人共计200,000人之谱。够侪呢，台湾人那寡侪人200,000人出国呢，这就是帝国的水准了。我这个国民党改完全不一样，我来讲，这种资料你可以查的哈。来，那个给我看那个照片，来，那个阿嘎，把照片给我一下。来，你看，马街西方人来就弄主日学，开始接受台湾人受教育。那时候还大清帝国扎辫子。下一张，来，马街，来过来，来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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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淡水，都在淡水，过来，好，过来。你看这些，这是什么？在做什么？不是的，槟榔西施。槟榔西施，阿嬷在夹槟榔，这个卖槟榔啦，这个这个。所以哦，即马。槟榔西施不应该叫那个热辣妹去卖，叫阿嬷来，马上没人要吃槟榔，马上吃槟榔人口会急速下降，对不对？你为什么要美女去卖槟榔呢？你在促销什么东西？你应该叫阿嬷去买槟榔，还在好，对吧？好了，下一个，我建议以后有阿嬷买槟榔，对吧？西乡重道牡丹社事件，下一张。以前的国潮都有出草，出草都给人淘毒的，那个习惯啊，日本人给攻北塞。来下一张，那时候。恭亲王从北部刚马关下关条约拿到台湾之后，他们的军队就直接进来。下一张，合法的哦。然后再来，高沙族的被收编之后，你看每个高沙族的那个勇士都在这里啊，铁钓钩对吧？钓钩顶上挂下人头呢，一颗一颗都是人头哎。以前哦，平地被砍掉的人头差不多3600多颗，被剥走哎。啊，日本人大概300多颗。来下一张，啊，这个妇女在那边。你看他们在集会啊，这边有日本军官啊，还有小朋友在那边看啊，很热闹啊。你看妇女手上拿什么？人头，狼头也庆祝。过来下一张，哦，归顺的话就教他最新先进的步枪武器设备。下一张，哎，高沙族的女生很漂亮哈，1920几年。来，大家在，你看高沙族的每一个头目上面是日本军官，每一个两只脚中间都夹了一个什么？黑龙人头呢，吓死你了，惊死人，对啊，那时候就出草啊。OK， 我还跟我刚才已经讲过嘛，以前人类都是什么部落战争嘛，都是生存战争，你杀了对方一定把头砍下来的，就是因为你看回教组织嘛，现在你今嘛干嘛不文明，但是人拢是安尼嘞，回教国家不是都在上面斩首行动嘛？美国用的名字是不是斩首行动？美国也用斩首行动嘞，就是 beheaded， 头砍下来。来，再走，再走。但台积本美国后来被美国打败的时候也斩首，你知道吗？我们也被斩首，你知道什么叫斩首？身体大切八块嘛，对吧？日本本土 Okinawa 台湾，对不对？北方四岛切开嘛。啊，日本天皇悬置嘛，他不是真的把头砍下来，但是他在法律上面把你悬置，让你管不到下面，是不是等于形同斩首？就这个意思。那再来哈。啊，美国现在发觉中国变大，对日本要 put together， 要放在一起来对抗这个中国，所以也回安倍就起来要修宪，对不对？以后大日本帝国就回来。啊，但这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大日本帝国的人呢。还在哈，我在讲的，以前塞辛苦拢在塞里哦，啊不逃去用毒的，然后有警卫在那边保护。下一张，这个哦是一个故事啦。那时候高沙族人杀进那个。小学把里面他们的运动会全部杀光啊，结果很惨嘛啊，有个日本老师把几个小朋友藏在粪坑塞坑来的一个唱 K 啊，后来生还者啊，其他照片太残忍，我不给你们看，我就看这一张就好了，就是生还者跟日本老师基本的老师这些。后来下一张，后来就接受教育，教育就让人的行为比较文明哦，所以高沙族开始接受。来下来过来哦，开始讨债哦，来过来，日本第八联队进来，过来哦，小孩子开始学画画，用色彩啦，很快乐。来，再来，第八联队过来，过来，来，你看，刚才地上勾路的女生，日本时代，比你们现在女生还可爱呢。我干嘛那时候很有气质哎？你不干嘛？哦，我刚好看嘛，这是有气质。哎、欸，真的呢，地上勾路的女生呢、啊，好看呢、啊。不啦不啦，这是地上勾路在台北中山女中，哎。第三女高嘛，丁高先来过来，
那时候优质教育，这铁道旅馆的都是铁路开好又有旅馆，就好像你机场有机场旅馆一样，一种铁道旅馆。OK， 对吧？过来，哦，来再来，这是北一女的裁缝课，哦，上裁缝课过来，哦，那时候将军马尼拉，日本打进马尼拉的时候，我们学生游行，哦，来过来，哦，幼稚园来幼稚园过来，等一下。对啊，工会堂，对啊，没错。哦，台北市的市民一人交一块起价，来，过来，公卖局嘛，哈、哦，过来。哦，台大医院，对啊，过来，过来，来，这是工会堂内底，迄阵已经有 link 啊，来，再来，1920年就有了。你看，盖好的里面是看电影啦、表演节目，你看，过来，你看呐、啊，我看水准够不够？你看他厨房里面餐具怎么摆设就好了。你有做餐厅啊，你就知啊。安尼宠，你就摆就高级的。还有撞球台，还有西餐厅，啊，内底放 link。迄阵的台湾人是安尼，即款生活水准。过来，这叫做三线路，有唱过一条歌无？夜色就在三线路啊，我听过哦、喔，三线路啊，对吧？三线路就是安尼，有快车道，旁边种树，有慢车道。OK， 从日本时代就是安尼。啊，你要注意一个，这若电话条的表示怎？Infrastructure 基础建设都盖得很好，来再往下走，就讲棒球队呢，上面红叶队用可怜加用 good 那个德国去供球头，哪有遐可怜？日本时代就是安尼，每个人都有球帽、球衣，每个人都有棒球手套，每一个人哦，有棒球棍、有棒球、有队旗、有教练、有领队呢。啊，这就讲这不是什么台北市内少棒对抗赛，华山队南门国小呢，南门小学呢。我手边有好几百张各个学校的对抗赛的照片，你不要是迄阵台北市的迄水准，怎么全台湾的，不是台北市，还有高雄软式棒球的照片，就是很普遍的。在我看到在条后来，可能去拍个日本的甲子园的决赛嘛，对不？你若无习惯平常这是全民运动的话，无可能做一件代志啊。我这照片你较早干嘛看过？国民党难民把你冲个这么可怜，什么红叶队就可怜，都在筹钱去弄那个，没有啊。较早台北市的市民是安尼算亚级的啦。下一张，有公车啊，啊也排队啊，不会后来什么需要什么新生活运动都要跟人排队。日本时代那种需要跟你排队，你就乖乖要排队啊。下一张，台北车站再来，神社来台北新下都是圆山后面，在圆山还超双爱旅温泉旅馆啊，来过来，就像建中的学生呢，啊地格有也好拜有派吼。就请的吼，来过来，就像在澳洲吗？澳洲哟，不是啦，管前路火车站头前管前行到底就这啦，博物馆啦，起的有水无？日本时代呢，1920年、30年的台湾是这样，来过来，衡阳路一边，哦，叫荣丁，来过来，用丁馆总督府上面照下来，过来，这不是最近的照片呢，这是卡在日本时代的照片呢，都安尼啊啦，来下来。啊，怎样？北岛下边火车，哎呀、啊，对啊，啊，过来下一张，啊，这卡在台北车站，你看，人拢穿黑吧，穿西装外套，你看，哎呀、啊，台北车站附近，美国 Life 杂志上面的照片，这是 Life， 来下一张，这是啥？这边印刷，那个啥，明治桥，给我妈已经贴起，那日本时代那么给那台景中山。北路叫做表参道，跟日本的表参道同款，来要去朝拜神社，哦，来过来，所以给你起一个，宋美龄给你起一个圆山饭店，可能给拆掉了。来下一张，过来，台湾较早有博览会啊，哦，博览会要没有一个水准，不敢弄博览会。下一张，刚才那是停车场，哦，啊在入门，来过来，你看较早台北哈，来过来，新宫从上往下哈。来过来，第二阶段的台北火车站，这就是咱大家其中有些人已经有这记忆啊！哦，来过来，哦，这是可以看一边迪化街一边啊，过来，你看，他在学千秋班学生，请上有臭屁吗？来过来，两条线呢，没有抽烟林阿 B， 基本起来1920几年，哦，惨绿少年，来过来，这下我来讲哦。那请这三别冲呀！外公那时候国标舞比赛了，日本的国标舞招来台湾，这些
公会堂里面举办的国标舞比赛。那时候你看你阿公阿嬷做穿的衣服已经是这样了，真的是很骚包了。女生做头发设度，你看穿的衣服，会看的人都也要看啦。啊，咱即摆来教教咱即摆难民的穿法，你实在足可怜的呢。拢唔是穿甲少的问题，我甲讲，迄是 style 有问题。你即摆甲日本人徛做伙，你看人嘛是平平穿甲济啊，那会来过来下一张，过来再走，代表一个胆散在看病吼、哦。来过来，你看医院来过来，迄这是我甲你讲，我不能只看好的，我也看乡下。这在竹东的乡下一个幼稚园。也嘛是安尼嘛，也是很规矩啊。迄时代你看，就特殊诶，你看，竹东乡下一个幼稚园的毕业点毕业照啊，日本老师嘎嘎，你看，来过来，新竹车站来过来，我全台湾照哦。我讲，你日本时代统治没有所谓的偏远地区，台湾现在是怎么个偏远地区啊？你们搞错了。下一张，来台中的港口，军官下来，来过来，这是台中哦，都在这里台中绿川。哦，来过来，台中从上面大地震的时候，日本人对空拍台中，你看已经有都市规划呢，棋盘式的呢，不是过去的什么城墙啊那呢，过来，过来，过来，再走，天皇来巡视台湾的时候，来过来，文武百官那个国外使节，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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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台中金州出口，你看那阵的人穿什么衫？哎、欸，好像很现代呢。日本时代已经是这样，没什么夹冰人啊，穿天都这样裸模款，没有个样子啊。来过来，来再走，看日本时代，来台中神社，来过来再走，台中的街上，台中神社，来过来再走，再走，来过来，台中哈、哦，来过来，你看那阵的小朋友卡哇伊哈，来狗嘴，来过来，台中州厅好、哦、来，过来，过来。过来，哦，过来，再走，再走，再走。丰原家政女学校的，你看，也是很可爱、很有气质的那个样子。你看，再走，再走。那个，哦，乌山头水库开西边开工的当天，发包工程第一天，来，过来，阿里山，来，过来，过来，嘉农。来再来，再来，再走。这是到家己啊吼！来，你看点会条弄完了，各种。你这边这种1923年过来，过来。这彰化水源地，水源地啥？每一家都有自来水啦。中国人跟我们讲有自来水，这个来，一个自来水，你要储备水，然后发配到所有地方，配管配线。来过来，来再走，再走。这台南、哦、我给你们看这些照片，就是让你看怎么建设、哦、来，短时间那个台南女中毕业典礼，你看就知道嘛，整整齐齐。你看这衣服穿的，那全部白袜子、白鞋子，多有气质啊！对啊，就特殊的嘛，日本时代都是那样。来，再来，台南，过来，过来，过来，再走，走快点，台南车站哈、哦。你看，较早的升旗，那学校也，来，来，再走，再走。再走，再走，再走，高雄来过来，来再走，哎、欸，天皇来，你看，海军陆军，徛几排，来再走，高雄市役所过来，哎、欸，来过来，运河啊，台糖厂来过来，高塔高高雄过来，你看，较早的照片哦，不是即卖哦，来过来，你看，我高雄软式棒球比赛，哎、欸，纪念照来过来。很多啦，过来，那阵已经用那罐在运输东西了，过来，我们放影片吧，来，准备要放影片了，来，放影片。我们はこうした情勢を打ち破るために、北に強固なる国防の一線を隠し、さらに南に産業と経済の生活線を開いていかねばなりません。熱と光に恵まれた台湾、それは我が日本の富の泉であります。日本領土の中でただ一つの熱帯および亜熱帯地で、
台湾が我が領有に帰したのは明治27年8月27日、日台湾归属我国。下関条約が締結されてからであります。明治28年、執政已经40多年、40年、他来拍这影片。カバヤマ海軍大将は第一代の総督として赴任し、台北城に入り、同17日、時の近衛師団長に手を合わせた北白川宮義久親王殿下の御懐に参り、ここに総督政治の施政式を挙げ、次来40育成層今日の絢爛たる文化台湾を生んだのであります。海嶺前の台湾は清国政府により清朝政府当中化外荒地され、化外之民、住民は互いの民とされておりました。改立之後，变成帝国臣民哈，臣孝佐助。平定土匪的叛乱，铁路什么，通信、卫生、准备、治水、灌溉、理番、教育普及，地方制度和军事方面都非常好。その成果を上げ、次に今日のごとく全く赤日の面目を一新するに至ったのであります。格のごとく単日月において好成績を上げた者は、これ筆記を我が皇室の一子同仁の計画は申すまでもなく、また官民一致協力の。你看有业绩表示他的电线哈，那个电力供应非常充分。最も繁華な文化の都、政治の都であります。台北市は元領内、万華、大豪邸の三、明治44年8月、未曾の台風襲来によって、探知機会が来来の品式家屋の中国式の房子弄が破掉、重新弄。当局はこの機に淡水川岸壁の築造を完成し、城内をめぐる城壁を東門で取り壊し、その後にリングガーデン、すなわち三線道路を設け、理想的都市計画を実施し。全く市街の面目を一新したのであります。台北市の中心であるいわゆる城内は復興があります。邮政总局对面的台电哈，台湾电力株式会社。关闭。中豆腐一百。台北市一帯には立ち並んでおります。台湾都市は機会あるごとに在来の旧式な建物から近代的文化建築に移りつつありますが、特に台北市の文化様式には著しい変化が現れております。しかも一般に台湾の文化様式の都市は主要街路が放射状にあるいは五番の目のように拡張され、淡々たる大通りは人道と車道とに分かれております。その人道は我が国においては他に例を見ない独特なものであります。幅二間の軒下には停止脚というものが設けられておりであります。小姐也很漂亮，这三轮车，阿狗 K 零车，这是三轮车哈，啊这边是计程车。
一起三轮下来，人力车，啊，这个公有公车，啊、交通。また台湾には騒音を立てて走るあの不愉快な電車はありませんので自然に静かな快適な街となっております。这个是我讲明治桥哈，到尾啊，还有云山，还有神社，头前迄表参道，对啊，迄个去起啊，对啊，马英九迄阵啊拆掉的啊。北端にそびえている。台北公会堂，下面是基隆，本来就是要给破坏，这博物馆好漂亮，你看，博物馆啊，馆前路走到底，这个博物馆。台北放送只讲两个声音啊，台湾话加迄个日语，日语加台湾话，电台啊，植物园，这个叫做休闲。你如果在殖民地不会这种休闲活动啊，也不会做文化建设，那么啊，这些是针对。商品陈列馆，建工神社。啊，今嘛开始有一个是介于中间哦，它在中国文化够低的所在，大酒店啊、万家戏的所在，偏中国式哈。本当人の商業区域で米茶の取引を中心に行っています。你看，起城起廟对了，你有开始看到廟啊。但是恁少年无看去白卡是啥物啊？但是你就看得到。城内と花形異なった異国的な情緒を漂わせております。来看白卡呀，这白卡，你看支那人的面，那面青的造出来了，那个宽的造出来了。就个应用就新的台湾人，咱用通电两百几年，弄会变嘞。淡水河，今麦就沿着淡水往北走。はるか彼方に見えまするのが七星山であります。北東温泉。北流温泉。两个八岛啊。観光客は必ず一度はここへ。今晚还有一些古迹还留在那边，你们可以去看。别八岛。一年を通じて客の絶え間のない非常に繁盛している温泉であります。温泉享受，还有运动，还有高尔夫球场哦。淡水高尔夫球场那时候很有水准的。淡水ゴルフリンク。もないちのゴルフリンクも遠く及ばない。这叫帝国嘛？帝国建设就是这样子，比较小看这个。優秀なリンクでございます。新竹过来，新竹。新竹地方は北部台湾中最も古くから開拓されたところでありまして、その開発は遠く約300年の昔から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そして新竹はかつては北部台湾における文教の中心地でありました。新竹州の首都セル農産物は、看到有路灯哈，这个都不简单的哈。沿着路上。主なるものでありまして、日本内地はもちろん。你看以前台湾呢，你们如果是做制造业的哈，各国に輸出され、茶叶、东、日东红茶，套进的部分一定是人工。过来你看原来从。1920年、30年呢、全部自动化了。你用机器在处理的。哎呀，弄自动化，它都生产线那个。日本时代就是这样子啊。这拢你阿妈做迄阵在做的代志。台中，中部台湾の首都台中市。米の台中、バナナの宮。台中は台湾が日本の領土になってからの新興の都でありまして、路には築整然として緑川、柳川の
清流を要し柳を廃した太中氏は静かに美しく台湾の京都之称の称があります。叫故事，故事计划哈。这中国人我唔知系乜嘢，那个领域哈，是地图。台湾が熱帯から亜熱帯の地にあることは、四季いろいろの果物を生産するに恵まれております。素材、果実は実に30種に上り、山岳もまた2000万円に達し。一つの台湾公園の一品。周囲の緑の山を映し。常に紺碧の色をたたえております。この水は水圧鉄管を通りジェネレーターの響きを上げ发电就透过这个你看那时候就已经开始用高压电线往南北输送了 发电送到台湾24万千瓦电力を準備することとなりました。工業台湾の原動力、躍進台湾の経済と文化の進展はこの台湾最大唯一の動力供給地から出発いたします。在哪里？我这边稍微跳一下没关系。台南市は台湾がすでに地図の勘を揃うのした。また現代は本島第二の都市と言われている台南市は阿里山鉄道を施設し、阿里山。なおまた伐採を終わったところには、日本的那个林业技术是植林持续的，国内国外都一样哈，就是有抽查嘛，公司进查哈。进秋，抽查进秋啊！让我。伐採した木材は我が国唯一の特殊な運材車で、先天右極のスパイラルと数回のスイッチバックによって下り、鍵に輸送されるのであります。所以集散地在嘉义，嘉义。鍵は鍵農林の野球で知られているあの鍵市であります。嘉農有没有最出名的棒球？台南市中華にあり、台南に次ぐ都市であり。仅次于台南。また新高阿里山登山口。新高山跟阿里山。阿里山から出る木材の集散地であることが鍵市を活気づけております。16万坪の台湾総督府営林所経営の貯木場に。最新式の製材機を装置し、その規模の大いなることはいかなる巨材をも理由にし、本邦製材工場中まれに見るものでありました。東洋一の製材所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すでに砂糖は行業在日本時代建立的哈。しかし、領土になった頃には。まだ幼稚なものであったが、総督時代に総督府の手で奨励するようになってから次第に発展し、連那个铁道都准备好哈，長い間理想でありました陸港利息ができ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しかしこの間政党会社の努力は真に涙ぐましいものがあります。世界における台湾統合の地位は来这边跳一下キューバインド領の地位は好，大いに花が高いわけであります。国の文化の程度は砂糖の消費率、すなわち一人当たりどのくらい砂糖を舐めるかということでわかると言われております。でありますから、文明人の皆様方はどしどし砂糖を召し上がっていただきたいものであります。消費率であります。你看，次は以前就是机械化的哈，做农全机械化。日本人はどうかというと。世界大戦前までは一人当たり5キロに過ぎなかったのが、今日では文化の程度も進み、砂糖を原料とする青果、練乳、缶詰、その他の工業が発達し、消費高も戦前の2倍以上に増加して、一人当たり13キロ。日本の砂糖消費高は、ここ10年間に平均70万ピクルずつ増加してまいりましたが、その上気候が熱帯であるがために衣類も多くいらず、粗食をしてもから人権貯蓄一方でありますから、内地の百姓に比べると台湾の農夫は羨ましいほど有利な立場にあるわけであります。工場に送られてまいりました感謝は、機械科学のメカニズムな音に乗せられ、
政党の第一関門で汁を絞り取られ、絞りかすすなわちバカスはそのままボイラーの釜に入って燃料となるのであります。糖蜜からアルコールが作られます。燃料国策からアルコールの製造も近時ますます盛んになってまいりましたが、分けても無水アルコールの製造燃料試験所で火曜国策に台湾の製造会社は、你看，以前做实验，实验室就做该做的衣，穿该适当的实验室的衣服哈。富山楼的水库啊，三五潭。台湾的农业能够三基啊。扣这了。この大衆が竣工して以来、米干渉等の増収が年額240万円に達しております。三年輪作がこの給水事業の特徴であります。はい、高校高雄啊、高校来跳一下。市は最も本島最南端にある台湾南部における最も重要な要項を持つ新興都市で、高くなります。南部の物産、砂糖、米、バナナ、パイナップル、セメント等の輸送に重要要項であり、削減地で高雄は近時工業都市としてもますます躍進しております。工厂，一直呢，工厂盖的方法很整齐。那起码你伫 Osaka、Tokyo、华靠的港口看到一样。高雄周町，那一块它在哪一间呢？内地からキールの家は、カイロ神戸を出版して三昼夜。文字を出て日昼夜で着きます。船は1万トン級の優秀船6隻が配せられていて、内大定期航路は内地と台湾との航路とも思われない豪華版であります。台湾は南方開発の国策指名追考機関として、新たに創立せられた台湾拓殖会社をして、移民招致その他未開地の開拓、綿花の栽培、拓殖金融事業等主従画策されております。台湾にはまだまだ開拓の余地が残されておりますが、台湾拓殖の使命は一人、台湾島内のみならず南市南洋における法人事業の助成を成し、法人発展の中枢機関としての使命を持っております。内大無線電話、无线电，那个定期的飞机航班，东京、大阪、福冈、台北来回机。台北の間をわずか一日の連絡に短縮されております。内地と台湾は常に接し、産業と経済、南進国策のため、南進国策、我々は挙国一致で追考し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香港においては大学専門学校を卒業した者さえもいるありさまであります。当警察、当老师都有。また巡査や教員になっている者もおります。心なき者が万人と呼ぶと、彼らの中には色をなして我らも日本人だ、我们也是日本、万人と呼ぶのをやめてくださいと訂正を申し込む自覚ぶりであります。さて我らはさらに目を南に向けなければなりません。好、我们三哥上到这边来闭幕式了哈。